大马丁对姆巴佩的主罚方式应该也很熟悉了。大马丁，啊，姆巴佩又进了。梅西缓缓地走向了皮球。这是姆巴佩和梅西的对决，两队都把王牌放在了第一个。梅西屏住呼吸，梅西射门，球进了。最牛的编剧也写不出这样的世界杯决赛剧本。北京时间12月19号凌晨，阿根廷队在两球领先了大半场的情况下，被姆巴佩97秒连进两球扳平比分，将比赛拖入加时。哇，梅尼莱罚了一个点球，他面对的是巨大的嘘声，这球能打进吗？压力巨大。决定冠军归属的一粒点球啊！我的天，太紧张了，太紧张了，太紧张了。加时赛中，梅西的进球几乎已将大力神杯捧起，但姆巴佩造点并罚进，单场独中三元，创造了世界杯决赛进球纪录。最终在点球大战中，阿根廷四罚全中，以点球大战4-2，总比分7-5，历史上第三次夺得世界杯。本届世界杯一直踢右边锋的天使，在本场比赛被斯卡洛尼安排到左边路。第22分钟，此前状态低迷的天使突然发难，他带球内切进禁区之后被登贝莱绊倒，主裁判果断吹罚点球。梅西获得了点球，点球！迪玛利亚突入禁区，阿根廷获得了点球。面前的法国球迷在疯狂的嘘梅西，相信梅西能挺住。梅西助跑，啊、球进！梅西将点球稳稳打进。阿根廷队取得领先。第35分钟，阿根廷打反击，麦卡利斯特带球进禁区之后横传，右路插上的天使迎球便射，皮球应声入网，阿根廷两球领先。第80分钟，穆阿尼突入禁区内被奥塔门迪绊倒，裁判判罚了点球，姆巴佩主罚点球。马丁内斯虽然碰到皮球，但由于力量太多，依旧无法阻止皮球入网。法国队将比分扳回1-2。第81分。第81分钟，法国队后场抢断发起进攻，小图拉姆挑传助攻姆巴佩完成梅开二度，法国队将比分扳平。姆巴佩两个进球间隔仅97秒，随后的时间里，法国队高举进攻。阿根廷队门前风声鹤唳，90分钟内双方战成2-2平，进入加时赛。第109分钟，阿根廷队策动攻势，劳塔罗射门造成洛里脱手，梅西跟进补射破门，阿根廷3-2反超。当所有人都以为这是一个可以杀死比赛的进球时，第115分钟，姆巴佩射门造成蒙提尔手球，随后主罚点球命中，完成帽子戏法，将比分改写为3-3。姆巴佩成为继1966年赫斯特之后第二位在世界杯决赛中戴帽的球员。7场8球的姆巴佩也就此获得了本届世界杯的金靴。比赛被没有悬念地拖入了点球大战，这是世界杯历史上第三次需要点球大战决出冠军。第一轮两个10号姆巴佩梅西罚进，第二轮大马丁扑出科曼的点球，迪巴拉罚进，第三轮楚阿梅尼偏出，帕雷德斯罚进，第四轮穆阿尼罚进，蒙提尔制胜。最终这场跌宕起伏的世界杯决赛以阿根廷队获胜落下帷幕。潘帕斯雄鹰继1986年之后，时隔36年再捧大力神杯。现在完全可以说，
梅西已经成为了新的球王，成为了足球历史上当之无愧的神。赛后，梅西这位已经成为了足球之神的人物，也是做出了我们普通人才会有的庆祝动作。现在赛后阿根廷的更衣室彻底曝光了，梅西非常激动地拿着大力神杯，手舞足蹈地跳到桌子上庆祝，甚至让人担心他把手上的奖杯都给扔出去摔出去了。而且接下来梅西在桌子上又唱又跳，跟自己的兄弟们一起庆祝。阿根廷拿到了这个至关重要的冠军奖杯。说实在话，几时见过梅西这么激动呢？整个人就往桌子上跳了。巴萨拿欧冠的时候，梅西也只不过是在更衣室里赤膊庆祝，也不至于跳到桌子上去。如众星捧月一般，阿根廷的球员们拱卫在梅西的身边，大家都在桌子下面看着梅西，只有梅西一个人拿着奖杯就跳上去了。所有人也是看着梅西把奖杯放在了桌子的正中央，随后还有负责拍摄的人给了这个奖杯一个庆景，这是一个球王登顶的时刻，这是一个所有人见证之下出现的真正球王，他们终于可以尽情的狂欢了。阿根廷全队激情庆祝，全国的阿根廷人民也已经陷入了狂欢，这一天将会是整个阿根廷足球历史上让所有的球迷们永生难忘的一天。通过这个冠军，或许可以说梅西在阿根廷人心中的地位真的要超越球王马拉多纳了。这个晚上是属于梅西和他的阿根廷队的，就让他们尽情的洒脱一次，尽情的庆祝一次吧，他配得上。